教你用一颗自贡螺丝解决床异响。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哇！就这儿比较明显啊。像一般他们上床娃娃睡了的话，都是轻手做作业。当然是这样子了呀。白天的时候，你可能觉得床响影响不是很大，但是一旦到了晚上夜深人静的时候，哪怕最细微的声音也会被无限放大。所以呀，我们一起来看看这个客户家他的床异响的原因以及位置。这个是。就是这个床板跟床边在摩擦，把它拆下来看看。没拆之前我以为是这个原因，但实际拆过以后，其实问题并不是我刚刚说的这个问题造成的。这还有双袜子。它就是下面这个横梁这个位置松了，没有螺丝固定，然后这个你一用力的话，它就是横梁跟床边在相互摩擦。解决办法的话，就是这儿打颗螺丝加固一下。这样打过螺丝以后，这个支撑条呢就不用晃动，就很牢固了。接下来就是把之前所有的螺丝再用手电钻给它紧固一下，基本上这个问题都全部解决完了。床异响的情况多种多样，如果咱们家里面有遇到床异响的情况，首先第一步一定是确定这个异响的来源以及原因。只要把这2点你找准确了，哪怕你不是专业的维修师傅，基本上这样的小问题自己在家里面也能轻松解决。所以说大家没事的时候多看看这些维修视频，哪怕有一天自己家里面遇到这种情况呢，自己也能轻松搞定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再见。